我想我们台湾的人民同样也在问，就是说这些人是不是住在平行时空？这些人是在说 hello 吗？世界卫生组织的这些领导干部比如像干事长 Tedros 或者是说他们有关于疫病的这个执行主任Michael Ryan 他们对于我们台湾参与的这个问题的这种说明，或者是说对于中国的这种说明实际上是引起很多的这些争议，或者是说受到很严重的批评。那我在这边举几个例子，比如说 Michael Ryan。他提到说 ，the Chinese government deserve huge credit that response and for the transparency in which they have dealt with。那比如说 Tedros 有提到说the extraordinary steps the Chinese government has taken 就是说中国政府所采取的这些非常重要的这些步骤使得那个疾病能够避免出口那 for that China deserves our gratitude and respect。那 Tedros 也提到说 ，I will praise again and again because its actions actually helped in reducing the spread of coronavirus to other countries。也就是说，他会一而再、再而三来赞扬中国的这些做法。I think many people are actually asking this question, whether these people in the WHO Secretariat are actually living in a parallel universe。我想我们台湾的人民同样也在问，就是说这些人是不是住在平行时空？这些人是在说 hello 吗？有关于我们和意大利交涉的这个过程，有很多外交的细节。我想，如果说跑外交部的同仁，大家就比较清楚，就是说这个过程。有些是不能对外说明的，但是我们跟意大利的这个政府之间是有保持非常密切的这个沟通我们也向意大利的政府表达他们的这个决策是错误的。那我们把这个关切也送到意大利的卫生部、意大利的外交部以及意大利的民航局，希望意大利能够尽速的改正他们的这个错误。那我们的驻意大利的代表。也非常勤奋的跟这些相关的组织保持密切的沟通，希望他们能够改正他们的错误。我们也希望意大利的友台国会议员也能够积极为台湾发声，或者是说协助台湾去改正意大利的这个错误。华航的提成的这个问题，我想华航的名声并不是这一次意大利或者是说越南。他们禁止我们航班的一个原因，他们禁止我们航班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台湾被世界卫生组织归类为中国的一部分。那有关于华航的改名的这个答案应该是这样子。我们也看到很多的这个国家，比如像那个美国有一些国际机场，他们就讲得非常的明确，就是说华航是来自台湾，因此不会受到限制。